你快去把桶刷了，再给哥儿做碗醒酒汤来。去吧。哥儿，离开顾家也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怎么就不能活下去？日子过得顺心，比什么都要紧。那侯府每日跟猴把戏似的，假惺惺，没意思的很。日后就算一文不名，我去江西缝补也能供着哥。哪到得了这一步啊？若真到这一步呢？那我手里那些盐庄子可是假的。官府2年发一次盐引，没盐引贩盐的就是私盐，抓住可是要杀头的。之前呢是看着侯府的面儿，不等哥你说话，这衙门就把盐引送来了。现如今，你不是顾家的人了，那衙门还能再这么殷勤？日后有什么苦啊，心里很得预备着。不管我是什么身份，什么位置，真正疼我的只有你和曼娘。为了你们，我就算去码头干苦工，我也撑得下来。哥儿，你若看中我的话，我要说一句：你那个曼娘啊，不是好东西。嬷嬷，以后是我们3个人相依为命了，不要再说这些了。哥儿啊，先前求亲于大姑娘，被她上门搅黄了。天幸，于家忍了曼娘这笔账，愿配于3姑娘给哥儿。可不知怎么的，搞成如今这模样，这桩桩件件，难道都是巧合吗？嬷，咱们改日再说吧。我头疼死了，我想睡了。行行行，我就问你一句，那白家继承的事儿，你可没同他说吧？没有，我说这个干嘛？连长白我都没有提起过。反正曼娘要什么，我给她就是了。跟她说这个，感觉我发了横财，故意炫耀，模样难看。那就好。哥儿，你可以不信我先前说的这些话，那你就试一试，别的不用管，绝口不提扬州白家盐庄田地的事。就说现在身上没几个钱，他若是真金不怕烘炉火，那从此我就闭了嘴，安安心心的给你们俩带孩子。儿郎，来，喝碗醒酒汤，再歇歇。哥儿，你还没告诉我，到底因为什么事儿，跟你们家吵成这样？也无非是一些鸡零狗碎的事儿。儿郎头还疼吗？若是睡不着，就搂着我，
陪着二郎。你愿意永远都陪着我吗？永远陪着。不管我是不是侯府的嫡子。我当初认识二郎的时候，也不知道你就是侯府嫡子啊。满娘，我可能不能像从前那样为你一掷千金了。往后，我可能得靠卖力气活过日子。你得去江西缝补，这样我们才能吃口饭。这样的生活，你还愿意跟着我吗？二郎这么威风凛凛的人物，怎么会去吃力气饭呢？我的科考之路被官家断送了，我还能怎么办？可能真的得靠力气活过日子了。那我也陪着二郎。满娘，我只有你，只有这个家了。我们一家都陪着二郎。父亲安好。父亲若无其他事，长乃告退了。贝儿，顾侯府家那个逆子的事儿，你知道吧？你犯不上替他遮掩。全京城他都出名了。是。我知道你俩交好多年，可你是个有分寸的孩子，更是家里的嫡子。如今已经谈定婚配海家，前程似锦。不要为了一时的义气，把自己、把全家都耽误了。二哥哥，我看你近日频繁出门，想的是去探望什么人吧？
他一向很稳得住，从来没见他这么病过。家破人亡，父母俱丧，这世上能撑得住的没几个。当初都是依靠他帮我寻得郎中，如今他遭难了，我也没什么可帮得上他的。我做了点高粥，请二哥哥帮我带给他。知恩图报，人生大义，这很好。嗯。回来。你都病成这样了，怎么能不吃东西呢？我六妹妹听说我要来看你呀，特意让我带了琼叶糕。还有鱼粥。做的清淡，你好歹吃一点。我替你去侯府拜祭过了，这几日顾家忙得很，今日总算把灵堂搭上了，屋里都挂了白，孝衣什么的都穿着好了。他们可有提起我？就只见了你们家三郎，问我你住哪儿，要过来看你。都算了吧。你觉得我还能穿校服吗？我去你家见着了你从老家上来的祖老，特问了，没说划掉你的名字。这倒奇怪了，他们如此恨我，族谱上却没划掉我的名字。他若真把我划去了，他们岂不是省了很多麻烦？或许是盛二哥陪我家二郎说说话，我去买菜，中午做一桌好菜，盛二哥尝尝。啊，我留着些鱼粥给他吃的，不用麻烦了。还是给盛二哥做点好吃的。这鱼粥我尝一口。哎，你们家小六的手艺果然比别人出众啊！
说顾家这虽然是武将出身，可真还是有规矩的门户，宁死都不让那个贱人进门。宁死不让这四个。王婆婆来了。哎，前日你那个白玉腰围啊，今儿又有什么好货？看，这东西可好了。哎呦，这颈部莫不是红珊瑚所做啊？可不是，还是私卖？怎么着都行，我只讲钱。好，哎，好，好嘞，肘子。还是他说的情，让顾二磕个头。这真是难为他了。真的是常务叫公子，他还说一定要找一个安静的地方同公子说话。哎，家里头可不是最安静。公子，到了。哎，公子，嬷嬷，你怎么把我弄到这儿来说话？这几天，我老婆子总向公子要银钱，几十两、几百两的要，拿不动，都要公子给我银票。想来公子肚子里也嘀咕好久了。这就是我买来的东西。买的什么东西啊？这不是我娘的进步吗？险些就不是哥你的了。进步是胡家金银店里买回来的，剩下的几个毛巾、石铜、步摇，是生平当铺赎回来的。这什么意思啊？杏儿哥确实没有同朱曼娘那个小贱人说白家家产的事，他如今信了你一文不名，果然起了异心，趁着家里事杂，将屋里的首饰、田产、铺面一一都倒卖了。我赶着赎回了几样，可是剩下的田产铺面，赎买价实在太贵，实在拿不回来。等哥赶走了他，自己去赎吧。这不可能。哥，你看，我跟了他10几日，每日他都半夜将东西藏去厨房的隐蔽处，白日再趁着买菜的时候拿出去给一个男人。我一发现就想告诉哥，可哥当时病着，我怕哥受不住，只得将些值钱的先都藏起来。屋子只有这么大，能藏得多久？被他搜罗去不少。如今哥已经大好了，可屋子里已经没有几样东西了。这不可能啊！不可能啊！叶哥，是不是家里的小厮女使偷偷拿出去卖的？叶哥，你是被朱由蒙了心了，他不是个好人。叶哥，嬷嬷，人生在世，再破天的大事，逃避都是没用的。我知道，我明白哥把他当作心里的慰藉，不愿承认。可难道哥真的愿意被人玩弄股掌之间吗？说句简约的话，我把哥当作亲生孩子一样。我料在哥心里头，我老婆子还是有一席之地的。我不求哥眼下就信我，我只求哥明日亲自跟着那女人，她如果乖乖的买了菜就回来，我永远不敢再提一个字。
公子，看，他居然没死。二郎回来啦。在外面跑了一天，可累了吧？哇，饭已经烧好了，喏，我给你端来。怎么了？曼娘，我有话要问你。哦，有什么话？吃完了再说也不迟啊。现在就说。好，好。二郎有什么话就问吧，我听着呢。我曾经答应给常嬷嬷买一块寿木，如今穷困潦倒了，但不能失信于他。我想着，趁现在家里还有些钱，就替他先预备着。我找了个做木头的，给了他5两金子做定金，剩下的再慢慢的还。只是我现在手头也紧，想着之前给2个孩子打过2个金锁，你去给我把它找出来吧。可不知道塞哪儿，明日找了再给你吧。现在便找。天都黑了，也看不清，不知道塞哪儿了。那就把灯点上，把家里所有的蜡烛、油灯全点上。二郎，那东西，金锁，我给点卖了。常嬷嬷之前跟我说，以后要过苦日子了。我思前想后，首饰、古玩这些东西，与其摆着，不如变卖一些银钞来，做一点小生意，也是个营生。你我受苦不要紧，重要的是养活孩子们才是啊。为什么瞒着我？以前家里宽裕，如今要靠典当过日子了。我怕你心里受不了，这才隐瞒没说。老侯爷又刚刚去世，姑父又这么对你，这么多事情压下来，我从小吃糠咽菜长大的，典当受穷我不在意。可是二郎你是金枝玉叶养大的，我怕你受不了啊。这才想着先把东西给卖了，日后缓一缓再告诉你。二郎，你要是觉得我骗了你，你就一剑杀了我吧。你真心实意待我好了这么多年，你杀了我，我也不怪你。只是在我临死之前，让我再见见蓉姐和长根儿。这俩孩子实在是可怜。
只要日后你能好好待他们，我就死而无憾了。二郎，别傻了，这里是东京城天子脚下，岂能随意杀人？况且，你只是变卖一些金银细软，哪构得成死罪啊？二郎，你不怪我了吗？还有什么事瞒着我吗？没有啊，没有了。你不识字儿，我念给你听。汴京西郊郭家庄东三村淝水田420亩。四川荣德东郊牛庄以南旱田400亩。这是什么？扬州肉盐行30钱。曼娘，我再问你一遍，有没有事瞒着我？只要你说出来，我既往不咎。二郎还问我有什么要骗你的？我倒是想问问二郎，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哪里骗你了？你好狠的心呀！害得我以为家里的米缸要见底了，我脸都不要了，出去典当度日，我遭了多少白眼，谁知道你竟然家里的私产藏得这么深，说什么为了我和孩子，为什么要这么骗我？这么说，还是我对不住你了。哎呀，这是做什么呀？天哪！哎呀，你看，苏州永乐街、平乐当铺一间，哎呀，险些烧坏了。就这么一间，也足够我们娘仨吃一辈子的了。你不是说你大字不识，为什么地契上的字你就看得一清二楚？曼娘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你还有什么事瞒着我？没有了。停下来！哥，你说你的哥哥骗了你半辈子的积蓄，后来又死在半道上，你无依无靠还来投奔我。我给了你安身钱，替你买了坟地，亲眼看着你哥哥的棺材入了土。可你现在告诉我，你没有事瞒着我，
这难道不是一个天大的笑话吗？二郎，我都是给我大哥哥骗的，都是被他骗的。二郎，你若不是见到我现在有万贯家产，只怕你和你哥哥早就卷铺盖逃了。亏得我在嬷嬷面前一直帮你说好话，说我没有看错你。二郎，二郎，你带着你的死人哥哥，也给我滚！二郎，二郎，你就看在孩子的份上，饶了我这次，让我留在家里吧。二郎，我不要什么名分。我不做完事也行，你就当家里多了一个下等的女婿，两个孩子不能没有亲妈呀！二郎，你宅心仁厚，把那些银子给了我，让我带走了。可那些银子都被我这该死的哥哥给赌输了。他让我一次次的骗，把东西骗出来，我也是迫不得已的。他说了，若是我不给他那些金银，他就把两个孩子给抓了去，给绑了去。二郎，我身无一技之长，江海飘零，无依无靠，我真的是走投无路。我若现在还是个穷光蛋，你还会这么哭着喊着要留下来吗？哎呀，我会的。二郎，你从小身边没有亲娘照料，知道两个孩子没有亲人在身边的苦处。求你看在孩子的份上，饶了我这一次，就让我留在家里吧，二郎。我就是为了孩子，为了你，才去余家求情。可是他们三番两次拒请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他们余家嫌我出身卑微，不肯让嫡女与我一同服侍你。余家尚且如此，其他家又会如何呀，二郎？你还在骗我！我三番两次的给你机会，
始终对你存有善念，可你能对我说一句实话？哪怕说一句实话吗？曼娘，你说你走投无路了，唯有一死。娇弟弟，求姐姐，让人看着可怜，我便安置了你，为你费尽了心思。童年生儿育女，为了你，我去余家提亲。可你呢？先是气晕了余家老太太，接着骗着小翠，带着孩子去回亲。你这么做，到底为了什么？你不就想做我侯府的正妻吗？可现在，我已经一文不名了。你别想席卷财产，再攀高枝。我顾廷烨看过这么多阴谋诡计，从来没怀疑过你，一次都没有。我杀你有什么用？是我自己蠢，我被你害，被你骗，被你咬着脖子喝血，被你像木偶一样的提着耍。是我蠢，我自己认。可若是你，明日你还不收拾东西离开东京城，我就让你在东京城活不下去。一个字，一个字，听清楚了没？怎么样？没有啊，也没有。这咋整？长哥不见了，曼娘和他那个兄弟都不见了。
一朝花开傍柳，寻山无觅听候。纵饮朝霞半日晖，风雨捉不透。一人共长消瘦，太高冰泪难流。锦书送罢莫回首，无语随客偷。昨夜玉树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卷帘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昨夜玉树风骤，浓水不消残酒。试问卷帘人，却道海棠依旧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知否？知否？应是绿肥红瘦。